Hello， 大家欢迎来到杰度老哥的频道。今天我们又来谈 Sin City， 然后今天是就是说明天就是销售地了，然后我们今天再进来更新一下它销售地的细节。然后在讲内容之前，我们先看一下它最新的视频吧。大家可以看见它真正的里面游戏里面的地图跟地是非常广大的，大家还可以去海里面游游泳，抓抓鲨鱼，还挺有意思的。这树林里面就可以玩那个叫做死亡逃生啊，你在里面被人杀了都没人知道的。 OK，这草地上面可以赛马，不错，买匹马在这上面跑一跑，还可以攀，喜欢攀岩的朋友可以在这山上攀岩。然后这可能应该就是你买完地以后你要建，就是说，所以说我在猜，你买完地以后应该还是要花点它的币去做一些事情的，应该没有那么简单，买完就坐等收成。因为很多那种他放出来视频，就好像我们之前放的视频，他地都是空的，你买一块地要还要建，可能还要花钱，所以说这我觉得他里面还有隐藏的一些信息还没告诉我们啊。好，视频看完了，然后我们就现在就来讲他的地的销售吧。明天呢，明天是27号。就是说，我是明天27号，然后他明天开始正式开始销售土地，而这里面也没有告诉我们时间点，所以说我可能今晚要熬到12点，然后进去看一看什么信息吧，或者去 Discord 里面调查一下问一问。然后他29号他是销售，公开销售吧，就是说白名单有48个小时，他就说给你们48个小时，你们买。就赶紧买，没买就是变成公开销售了，可能剩下的地都就全部公开销售嘛。上里面是讲公开销售是1000块地嘛，如果有多余出来的话，可能还会多一点点。就是啊，我知道的是一共里面是12000块地，就是说一个区域的话大概是1000块或者2000块地吧，反正。好像是这样的，我也忘记了它一共有几块区域。然后我们现在来数一下它到底有多少块地，多少块区域。然后这里面一共有17块到18块地吧，就是说这边有两个，我不知道这边是不是2块地，反正就是18块到17块土地，然后一共是12000块。地就是说目前知道的信息是这样，可能以后还会加，所以说一块地它如果销售的话基本上就只有1000块地一块区，所以说公开销售那1000块土地可能也包在里面，所以说基本上的话等它公开销售的时候就不知道有没有卖完了，所以说只能祝大家好运了。但是白名单有可能就是说它也没有那么多白名单嘛，有个100-200个可能就很厉害了，然后剩下的大家抢地，可能是这样子，反正我们再看一看。然后他放出来一些就是大家就是很多人想问的问题吧，在销售地啊之前大家问的问题，然后我们就今天来进来看一看。然后他问的第一个问题就是说这些土地基本上有什么用途，然后他们官方就是说每块区域他们就是说用途都不一样嘛，就好像我们的就是说赌场区里面你就可以建造一个就是赌博的房间，然后cartel区的话你就可以自己建一个毒品的农场嘛，就是种一些大麻，种一些卡洛因啊这些毒品，然后来去销售。还有就是有一些比如说有一些生意里面嘛，像赌场区或者说 cartel 区，他们将会或者说中国区 也有包在里面，我看的是这样，就是他们会出一些特别的执照，
就是说可能就是说你们这些有执照的人，你就是就好像把这个产品买断了嘛，就是说可以赚到更多的利润，或者就是说以后有执照了你就等于安全了，没有执照了有可能就是说可以打劫啊，还有什么东西，因为他现在说他只给这些信息，以后更多的信息在以后再放出来，所以说这里面一定有猫腻。所以说我呢可能会在赌场区买一块，因为我觉得很多人都喜欢去赌场里面逛一逛，应该收益还是比较多的嘛，就不用说去找人去买卖毒品啊，或者干嘛干嘛，赌场区你们自愿进来的时候自己进来送钱不是更好啊，还要去找你们做生意多麻烦，对不对？然后在游戏开始之前，就是说有土地的再加上这个新币，就是可以一起连起来质押去赚取更多的新币，所以说这个信息出来的话可能币还会再涨一波。我现在看一下币多少钱啊，我的天我的天啊，已经又涨到四了，好像前几天已经跌到二了，是不是好像跌到二级二六二五吧，现在涨了 1.4 回来了，就是将近 50% 了，就是因为地那时候应该再买一点啊，没买，可惜了，好像只能等下次跌，或者它永远都不跌下来，那也没办法。然后这边也写的就是说白名单有多少时间嘛，他这边就说48个小时，然后他以后就是说会出自己的商城来，就是说交易里面游戏里面所有的 NFT 啊，还有地啊。然后有些人问，像我们如果有地的人，是不是地会被别人能不能抢夺你的地，就是把你的地比如说进来揍你一顿，把你的地抢走。官方目前是说现在是不可以啊，现在是不可以，因为他说你不能抢地，暂时的，就是说，所以说以后他可能会出一款，就是说出一项游戏，就是说你可以抢夺，反正我们就期待吧。他这目前的话还有挺多猫腻在里面，就是打哑谜打的挺多的，让你们尽情的脑洞大开，去想一下他以后能做出什么不可思议的事情，好吧。然后还有些人问，就是说你买完地以后，就是说以后能不能搬迁？比如说你从Cartel区或者赌场区搬到唐人街区，或者唐人街搬到其他地方嘛？就说他目前的话还不行，然后以后他们会加这个选项。然后搬迁的话，就好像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玩过哦？最近我讲的那个《斗剧网购》嘛。就是说搬迁的话以后他还是会收你挺多新币的，我觉得，所以说也不是那么简单，所以说你们最好就是如果你想买地的话，在刚开始的时候就选定好你们想要的，以后搬的话绝对他要收你很多钱的，不可能说让你白白搬了，对吧？然后你们所有做投资都要自己去再三考虑，我呢不是财经顾问，我没办法给你任何的财经建议，盈亏都是你们自己去做决定，因为区块链呢是一个风险投资项目，所以说有可能这个项目跑路或者归零都有可能，所以说自己做调查以后再去参与这个买地或者玩这款游戏，好吧。好，就是说他也有人问，比如说我们在比如说卡跳区或者中国城区制造出来的药品物品能不能拿到安全区去卖，然后官方就说你制造出来的所有 NFT 呢都可以在共同的商城里面卖，但是比如说从中国城，就是说我们上期节目说了中国城绑架的人就是要绑架到红灯区嘛，然后你这绑架了你得到的所有的药品啊物品啊就是一定要在红灯区才可以买卖，所以说绑架这个游戏的话也不是说那么简单的，就是说以后还会出更多的细节的信息出来吧，以后我们再来看一看。好，就是说以后他这里游戏里面不只是地啊，还会有卖超级跑车，
所以说有可能下一次如果白名单的话，可能是卖跑车或者什么东西。所以说，你如果现在币价挺便宜的时候，我们尽量囤一点，然后到以后可能还可以用得到。我会一直囤币，一直质押，到它以后更新再说吧。好，就是说啊，像我们所猜测的一样嘛。有人问，就是说公开销售一共有多少块地？公开销售它只拿1000块土地出来，然后官方也讲呢，所有的白名单这几块地，像我们的赌场区、唐人街区、卡跳区，还有一个应该是红灯区吧？我猜的没，我记得没错的话，就是说他会把这几块的地全部拿出来销售，白名单没有买完的才会增加到公开销售的名额里面去，所以说他应该是卖好几千块地，最少是3000块土地，因为有4块区域嘛，4块区域卖3000块土地，再加上1000土地还是讲得过去的，所以说每块区域可能土地的份额不一样，到以后他可能还会开发出更多的土地。好，这边也讲了，他是说每块土地就是都是公平的嘛，可能大小是有不一样的，因为需要的钱应该大小都一样的，我觉得因为每块地只要3000，所以说大小可能是都是一样的，但是它的地段有可能不一样，就是说它卖给你们是一样的，但是有可能比如说有些土地离路公大路近，它以后价值可能更高，然后还有一些地就是它是说看玩家在这块土地上建了什么东西，所以说我们大家要考虑到，他这边是写玩家在这土地上建了什么东西，也会导致这块地的价值就是不一样嘛。所以说买土地你只是买了一块地皮，在上面要建什么东西，你以后还要吐血出来 ，OK？ 所以说并没有那么简单。所以说这款游戏买地也不是说光光只是。也不是说你买的地，而你只是买个地皮啊。好，然后有些人问我们一块地，比如说质押可以赚多少钱？官方就是说，你的地就是看你质押多少币，然后再加上你质押了多少个SIN的币，所以说它可能就好像说一块地可以质押不同等级的SIN币，或者两块地质押不同等级的SIN币，就是说得到的回馈的话会不一样。所以说这还是挺给力的，就是说看你币质押或者跟地的就是地的数量而给你不同的回馈，还是挺这个想法还是不错，我还蛮喜欢的。好，然后他说他们的团队呢是没有拥就是说不没有拥有任何的一块地，但是不代表他们团队不能买地。好了，所以说他们团队没有免费送地，但是他们私下买我们就不知道了，对吧？然后呢，每个区域他们会留100块地，就是给以后的投资方嘛。投资方就是说以后这款游戏发展起来以后，他就是如果投资方要进来，就是说可能可以卖一个高价钱卖给那些投资方，比如说地点他们自己选好了，然后卖给他们去建一些赌场啊或者生意之类的吧。好，就是说白名单的话，最多的话他们就是说只能买5块地，就是说一次性只能买5块地，所以说一个钱包的话最多可以拥有5块地吧。但是我记得他们有些人质押了10块地，10块地可能是2个钱包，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好，然后他们问安全区跟危险区有什么区别，就是说奖励都是一样的，但是安全区可以做的任务会比较少，就是说你比如说非安全区就是说很多 NPC 就是电脑人物你可以劫掠杀，就是说会比较多，就是说你可以得到的奖励也多，但是你风险也大，就是说有可能你被杀了你东西就掉了。好，就是说他这边有一点我还是挺喜欢的，他讲了一点，就说在非安全区，你如果离开你的地以后，就是说你可以，就别的玩家可以杀你。这说明说，你如果在你的地土地上面
别的玩家是不可以杀你的，所以说你如果在你的土地上面，你就可以尽情的去杀 NPC 嘛，就是说不用考虑被杀，这一点还是不错。但是你的土地我看也不会很大，就是一块环境，一个停车场那么大的，也没什么大用。别人守在你地面前，你出去来就来个来回枪把你给做掉了。然后呢，白名单就是说，也是先到先得嘛，所有白名单都是抢地，然后反正就是你可以选你想要的地，但是有可能别人已经点了，就看你速度快不快，到最后能不能买到你心仪的区域。我看这个赌场区域很抢手，很难抢，你真的要去看一下它到底几点开始卖。好，一块地是现在看见的是100平米，100平米的话也不算很大吧，一块地就一个房间那么大，只能够住你自己了。所以说买地的话，比如说你买连体的那些嘛，就是说你可以做更多的事情。你如果只买了一块地孤孤单单的，其实还真的做不了太多的事情。这样一想的话，我要不要买赌场区呢？还得想一想。然后买土地是一定要用信 token 的，信的币，其他币都不可以，所以说一定要在 RMB 链上面有 SIN， 然后有点 BNB 做燃料费。好了，它大概今天就是流出来的信息就这么多，但是信息还是挺给力，挺多的。然后现在这个币是一直在涨，哎，我应该多买一点了，以后应该建筑的话可能还需要挺多的，涨了50%啊。哎呀呀呀呀！这个涨得有点多啊。算了吧，就这样算了吧，好吧。今天的视频就到此。然后大家如果喜欢这个 SimCity 的项目，也喜欢这个视频的带给你的娱乐性的话，那我们不对，那大家就在留言区给我留言点赞。订阅本频道，我们定期来更新一下有些好的项目吧，一起探讨，挺给力的。以后我们如果大家都喜欢这款游戏，可以进去组个帮派，然后我们一起进去劫杀赚钱，玩游戏开心度过2022年。好啊，谢谢大家的观看，然后我们下期节目再见。